重新开始吧。好呀。不是，你怎么又来了？我来照顾你啊。你也不少啊，咱家邻居要那个保姆，我家不要啊。行，马到功成，挺好的。你要什么呢？哦，那你还完了，你出去吧，谢谢你啊。不是，你看你钥匙都能忘拿，你脑子不好使，需要人照顾。不是，你就这么喜欢照顾人吗？正好我床单没铺，你帮我铺一下吧。行啊，睡在这里吧。你打住，来，打住，打住。不是，咱俩认识不到一个月，我又没有钱，我又没有长相，你图什么呀？你说脑子不太好使啊？你脑子挺好使的呀，我就是觉得你这个人踏实能干，对家人又好。我觉得在你身边的时候，我也很踏实。你只是失恋了，你想找一个人证明自己，你很重要而已。是。怎么不是？啊，来了。小伙子，咱那个报捷费、水电费先告一下。不是，我来的时候你没跟我说交这些钱呢。我们这个地方流动性比较大，干什么都有啊，先搞一下。哦，那多少钱呢？握板，先给握板。握脖。没有握脖，我你等会我找去。哎，老公，你找什么呢？钱不都放我这儿了吗？那点零钱你给我干嘛了？啊？赶紧数一下。咦，恁这小伙子有福气啊！姑娘怎么醉？走了。那个谢谢你啊，然后这个钱我这几天就能给你。咱俩认识才不到一个月，我怎么相信你啊？那我现在也没有钱呢，那怎么办？那我就住在这看着你吧。咋的？在眼里一个爱，我被虚度了的青春，也许还能活过来。